大伙啊，明日之后知道吧？18年公测100万英兵排队，现象级爆火的末日生存手游，去年还官宣注册玩家突破2亿大关，可以说是国日末日生存赛道的一哥了。而这样的大 IP 游戏，竟然换了一个年轻小伙当主策划，我被楷模啊！尤其是这位小伙上任就开始大刀阔斧，一顿整改，让人直呼好家伙！原来不只是新的减负系统，在测试期且即将上线的硬核生存服，已经上线的简单生存服，都是新策划张博做的。其实换策划是有迹可循的，之前明日之后在玩家间口口相传又干又氪的这个口碑，真的是让很多想入坑或者回归的玩家望而却步。不过就在去年，明日之后一反常态，开设了一个简单生存服，这个服的含金量有多高呢？它能凭一己之力把明日之后热度从谷底再一次拉回来。那简单生存服是什么服务器呢？它跟玩家玩的正式服又有什么区别呢？为啥能让这么多退坑的明日玩家回坑？首先我们要说一下简单生存服的特点。第一，人物等级上限永久卡死，白话就是共创服不会随着版本更新提升人物等级，半个月1个月的时间就已经是最高等级了，后续就不需要再去干什么救援拿经验什么的。第二，简化日常等任务，原先需要1个小时以上的时间才能做完的日常任务，现在仅需20分钟就能做完了。第三，精简正式服目前的所有战力系统，取消图谱、降低腰带、核心潜能等等的战力系统，一句话就是简化账号培养流程及消耗成本，极大的减少了干的程度。陌生，实在是太陌生了。这一波下来的减负优化，真让人怀疑明日是不是换策划了。都知道一款游戏运营的口碑好坏和这个游戏的策划有着直接关系。明日之后这款游戏这几年的热度下滑，大伙都看在眼里。而最近官方公布了一个让大家皆大欢喜的情报：明日之后的策划终于换届了。与其说是换届，我更愿意相信小陈是被踹飞的，取而代之的是新策划张博登场了。其实之前就一直有传闻换策划了，从简单生存服开始，各位就可以明显感觉到，明日之后不停的在给玩家减干减负，各种福利也是屡见不鲜，可以说是一改往日小陈策划抠抠搜搜的作风。结果如今一看，小陈微博还真是，才知道原来简单生存服是张博做的，就连近期返场的洞穴微局也是张博听取玩家反馈之后安排的。不过张博给的明日减负之旅可不止于此，甚至仅仅只是一个开始，在未来策划张博要给我们带来一个全新的共创服硬核生存服，顾名思义，超硬核的服务器来了。最明显的一点就是没有日常任务，没有副本，没有卖数值，完全没有什么干度。那你就会疑惑了，那武器装备物质什么的去哪搞呢？武器装备通通是直接用配方产业进行解锁的，想解锁哪个解锁哪个，再也不用担心抽一堆用不上的武器了，只有一个主打公平竞技的 PVE 和 PVP 地图，所有玩家同期点进地图搜索物资撤离，死亡即掉落所有物资。硬核生存服里的玩家每嘎掉一次，头上的名字就会变成 N+14，以后见面就看谁头上数字多了是吧？总的来说，这是一个强者为王的服务器，并且官方还将听取玩家的意见，玩家说什么策划改什么，你有任何意见都可以写下来，主打一个听劝。这就很符合共创服务器的宗旨嘛。再看以前的正式服，一干就要干几个小时的这个碎片化时间的时代里，这种模式显然是行不通的。而今不管是共创服还是正式服，都在以缩短任务副本时长，减少大家干游戏的时间来做持续优化，甚至新的服直接取消任务副本。而以上种种的改动，才让我觉得张博作为年轻策划是有在认真的整改。当然，不管是换了什么策划，只要游戏往好的方向去发展，这对咱们玩家来说就是最大的改动。正好暑期也来临了，明日之后的硬核生存服即将上线，正式上线之后，新策划张博到底会整出个什么骚操作呢？我觉得不管是老玩家还是新玩家，从目前的信息来看，都可以回流冲一波了。那么现在就是本期的内容，如果喜欢的话，可以给3关注，持续更多有趣的视频。那这样吧，我是15，我们下期见。